大约需要揉搓至8分钟，把它揉成有明显的手套膜，然后再把面团揉搓整形，把它揉成光滑细腻的面团。接下来把它放在一个大盆中，把它封上保鲜膜，放在一旁醒发至2倍大。醒发好的面团表皮非常的柔软而且光滑。接下来把醒发好的面团直接移在案子上，给它稍稍揉搓，排一下面团里面的空气，把面团揉至光滑细腻，然后再把它直接揉搓成长条。接下来把它改刀切成大小均匀的6等份，把剂子放一旁，用保鲜膜盖上，防止风干。然后取出其中的一个小面剂，把它由外向里揉搓成光滑的小面团，轻轻按压，再把它擀成小饼坯。在饼坯中包入我们准备好的豆沙球，